2006年的要税贸助补，我们真的没有人，要地方没地方，要人没人，会种在哪里呀？找不到。在少的时候，我们从一条街真的地毯式的时候，我们走到中南街，一对夫妻哦，他就跟他讲：“您什么宗教拢来哦？哦，阮等恁住这等足久的，拢唔捌看到住这人来。今仔既然有住这人，行到这，哦，我唔知咱南港有住这人，非常的高兴，拿了2000多块钱要给我们。所以那时候启发我的心，就是说，我们无论如何一定要去按门铃，我们一定要去爱撒，把手伸出去。”接引这一些人，再找不到慈济人的这些菩萨，在带会众的时候，会众会问你呀、啊：“啊，为什么咱南港来都去甲上山？为什么咱都在南港咱那边去实际？”那上人一直要我们说：“你爱做爱吧，就你爱做爱一下。”开始咱来去讲，要不然菩萨在哪里不知道，而且出来的职呢会怎样？我们当干部真的要更有责任去做。罗西小姑非常重要，无论你会左邻右舍，你大大方方来实践，咱来做。咱是来到咱的南港的，咱若人无亲，土嘛亲的，咱应该来经营咱的社区，多一个好人，少一个坏人，不是干那咱倒好就好呢。